这是铃木对赛车的最顶尖理解。从他的崛起到消亡，中间只用了短短2年的时间。观众们不止一次地幻想过，要是铃木如今还在赛场上，那么他必然是日系最后的牌面。因为在2022年的下半赛季，能跟杜卡迪扳手腕的也就只有铃木了。2021年，铃木承诺会参赛至2026年，但仅仅过了1年后，铃木即将退出 MotoGP 的消息就被传了出来，这支车队解散的倒计时也随之开始。其实不只是 MotoGP， 早在2015年，铃木就停止了对 WSBK 的支持，只留下了4人车队。但更让人惊讶的是，铃木从世界耐力锦标赛的退出，这个决定也让无数的粉丝心碎。有人就会觉得，一个比赛而已，退就退了，哪来这么多的感情？但对于我们观众来说，赛车是有灵魂的，一个品牌亦是如此。在世界耐力锦标赛中，铃木拥有17次胜利，这还不包括4人车队。虽然说铃木已经在各大赛事中退出，但观众依然会记得那一抹海参蓝，那是一抹不屈的蓝色。Arigatou gozaimasu. Muchas gracias. Grazie. Molto gracias. Merci. Thank you so much. Gracias.